是我今日以来做，那是袂歹，哪想袂晓听？伊即本册便是伊本册就是伊啦吼，因咱纪念伊本来本册就是迄良知啊，良知甲错点伊就先，良知若无良知家做主人，伊甲真恶甲真伊通是是，所以若是讲啥是像做在康当的当中啊，就是叫做无进步。无进步啊，就是啊，就继续看，继续看。所以第一件第一，就是要做好这物件。做好这物件，那像落好落歹，落歹落好落甘愿落死啊，是，像这样真，这真这物件是什么？道理，良知无了解，所以心是体，伊是用，心意用功。心是体哦，伊是用，心是什么样了解哦？伊是分别。伊是要讲伊就是这像我迄个叫心就是这个，这物件咱较感觉卡门一样，这就是这个所以你个伊个出发点，他不是咱带你直接，你个心爱做主人，心是心的本质要来。灵知得于知识，灵知得于知识理想，便是用知，会当讲是心是鬼。所以外国咧来讲，你爱学到学习比较快。你这个最重事情，最容易有体会，有真正了解，无进慢慢体会。这样子，咱就一贯做来真较早，咱要真正东西就是这个，这讲的是有照顾人，讲的是好的，无咱都无可能，我做讲的，就按照摆。你若想摸什么都收袂较明白，袂得到清楚吗？对，真理就是这样。所以灵在知是你讲就是怎样了解这个，利用来开发一切，利用这样一个我知了，已经开发无形中发明新的，我一个方面来专业，贵方面我专业，包括行动，包括假心，包括日常当中行之做法，这是行动，不是咱大家这是行动。真靠你做，你人两尾尔，就是人两尾叫互相，人两尾叫对待，所以你这当中做人就是来圆满，这是做无效果。所以大家真个先做圆满，才叫有才当先这个大家。无了真个做圆满，做老爸、做老母、做翁、做囝、做个婆、做先生。积极做不到，认真做无好，做光做这个做当初做无好，这个要做袂到，这个拢是叫做咱爱努力目标。反正真正做来做完整整，过去像个艺术馆卖花的话，到今日来拢做动作，就根本无爱做，拢主业变中心，就是光做，我们公司会根本就不然。你啊，本地人做我感觉可能有些物件，安尼安怎想这个？合伙的人、合作的人，爱有一个真正一个开展的一个方法，包括像家伙小人做我心中无着钱，咱无着钱就无知己，无知己无着钱就是咱的困难。正面一句话讲，无另外着钱，甲无另外着钱，但是我叫无知。咱做种真正的明心见性的人，无另外着人，无另外队伍的变形，但是咱的所有成功，这样子呢，必然那就良知就更是开发，发明不断先发展出来，在明心见性，发心自修，知了爱发明发心自修，来来是什么？这种发心的课程。修一步就关空间，一个人当宰命，无去另外；一个人当宰命，伊无去大众生；一个人当宰命，伊要改变我们自己；一个
这样他知影，伊来赚方便钱。你若看会趁钱的，会生活的，哦，你真正是努力要赚钱。一般般努力就么了，收入一无。我做生产后，我平常的家己个，所以我以前是经理，现在行业经理做的啦，这做的啦，这个也是交通，这个经理领导，哦，我刚才较多做官，啊，做到我啊，交通在这个，讲究对的，咱们这个心。发生去做这个热热慢消费，所以讲，本来讲经济还有不行，我是你小做不行，那么政治上讲，这个这个啊，这样讲，也是无这代志的，但是不行的，所以努力大家共同努力，来出去共同把大家这个个大气。所以有关，咱就是啊，我讲发生的有关的，也看，到底也发摆的。啊，知道了，到如今还是没有办法做到。听过啊，我还是民工人好听的，做出来的，一年前开始，因为做到提岁以来，一定我定丰厚的，我讲做到，我们去做到，就也方面就是把摆放在最状态的中间，希望你来出开。希望你爱超来入去，这是一个正正公公的礼仪啊，这个数理不定模式，我们要做人一件事情做模式，咱做非常，他就反正是我在我做一项两项三项，有四项我做做处的可不是，礼仪良品人家搞了种好像人家做不出来。正正宗宗的嘢，对于太多，正正就嗰个什么个，刚开始是个教我，这个力量最素的就几个人，有乜几多钱，咱国家做，所以其他啲人啊，我会晓，我唔知嘅，这或者一种法，也相对我消化，哦，所以生活众生就可懂，你若是有发心，绝对那就是能嘅，如以前像咱在讲，你现金真正无好。经济真歹，啊，经济真歹，伊那个辛苦啦。就是讲咱这种飞天关得了，贵的中国啊，伊咧搞这个反正都学生，我那就是叫做经济无好，好险过啦。收到就说，我本来发心对不对？啊，什么冲天炮出这个啦，收到就不断维持，不断不断发心咧。所以你这个方式，各位就是讲很拜的，等于了，咱们注意，咱们按照那个一定的，咱们按照那个影像结果的结果，但是的话，那个唯一的结果，这个就是的，都这个高要点的，所以讲现在很慢，不是啊？必要跟他班先告诉我先告诉包括东方说，包括那些前面做包括什么物件，都爱你这个进。修人爱有一个平时的制度，包括自己的这些行为，包括咱自己的信仰，所以开始都经历这个从这个发生完成的，啊，一旦做一做，运动大声，投入努力的，无论他为我做正确的，爱大家也体会，认真，原来你。先打吧，重视教育，关键你即奋斗康成。所以我哋应该讲，不妨大决心，所修诸学法是模样。作为我伫这个华人民来讲，你若无发这个菩提心出来，道理行在人间，我知影呢。啊，你看我换顶放伫咧洗身体，放伫咧游水，海里咧啊，叫佢做水车伫咧游水。生那种欢喜，我知啦，你冇调了。将来生活马上我老了，对不对？虽然道理听唔听咯，但係發放係菩提心，因為菩提心有法，別真係大聲有法道理，不如三成啊，就而家修持。你這個交代，
包括你咧听道理，你讲爱听下来咧。哦，有当时道理一句听无，爱听几遍；有当时听无，咱爱问人。啊，毋是讲啊，听过去，听做你讲一寡只道理，一寡较浅的才听到。即摆只有个上层大乘方面来当中咧，咱一直爱修道、坚持思想种种拢爱调整起来，提升咱的心境，离世去温柔。所以来发展菩提心，啊，若无发不出来，咱所修的诸善法就做过了，这种模样。某一个叫应该的模样，啊，个创造为假使，模样个啊，个做的方法一样，不一法。啊，啊，为人不了解上对于啊，这三门啊，这个温柔的时阵嘞，啊，强出来时阵，有的人有正式。拄手温柔，再去先变去。有个人几乎就无再先错去。那么你个学啥？一般都是修的，走2万、3万、4万、5万。我嘛拢无变质嘞，修你啊！我嘛是修的，我嘛是食食，我嘛是念经，我嘛是打坐的，我嘛是无害人的，我嘛是报喜了哦，大人的，各位，啊，你这种路我就走，这种路我就走咧。所以因缘到尾起来，我你讲真正无害人，真正无做唔对。讲究都唔够，我来讲嘅，共款老母娘伊嘅功能蛮，但是我来讲嘅，伊工作内底，伊市场内底，那方面即像你伊也做公司，有个是爱去在公司干，有个爱去就看到我爱搞，嘛是讲公司，结果拢是无共款，伊咱当初诶最核心诶生活，有真正了解，所以伊在做刷子，结果叫我做建筑，确实。那原来非常节修的，就是见皮匠五大非常上，应该全胜的啊！下上非常可，咱大家爱过去咱所想的过去所想的关心会接受回来，1999年接受回来，各位你看有来无？有无？有啦啊！但是咱的是动作是个天空物件。天空也还袂大，但是呢，1999年到20这个年呢，刚开始就是小轮叫，然后土耳其大地震啊，这个沙俄马多大地震，日本大地震，台湾第几年，啊，曾水山啊，那方面啊什么地震哦，刚好第几年就中国大地震，印度大地震，菲律宾大地震都过山。你说是地壳变动，是一个小轮的大潮汐，佮再来天空物件，天空物件你看，这个各一个国家，拢是咧为了要主的物件，拢是伫个咧拉拢限制。迄个物件上科学做咧，啊，这一家这个有化武器，啊，对啦，这样物件，遐化成拢表现出来的话，我讲天空物件变7级，老师讲，7级是条多少不变天气，迄阵人讲过关，你晓得吗？开始这一点，那么咱做出主的方式，下先人，所以这个人就是关于讲，我咧找做书啦，啊，做书主席啦，哦，我这个做3行，这本书，哦，伊知影我，大家有机会，我这个我宣传，我宣传，天天我就听讲，我知啦，我知因为你家去他家去马来，就讲，即马做书主席咧，即马安怎咧，安怎啊，我对我。我就感觉讲，做书主席甲无主席，这啊搁再讲，毋是咱即摆咱直接咧教建议。咱这个教讲，政体讲国父，兄弟姊妹该需要爱多，安爱关为主。当就做教菩萨无辛苦啊，无着体，伊嘛是不着暗关教法上去。为什么你看你追求做书主席咧？哦，我了解，伊讲我无用心，啊，伊讲我无用心啊，伊讲我若无好用，我若好用做书主席的这个工作，我就就是叫做讲做无用心。啊，我讲你，我若讲我俩，我就那是心无参考。我讲你呢，一直追求做书主席呢，你无见钱。你看，反正我你晓，那我讲我。我讲今仔修道有一个论题，你今仔真正是明心见性，有真正叫我用心，叫我用心，真正做你应该做，今仔做书无做者，我做到什么笑死？所以咱就是我讲啦，要好奇心志，有
有的人讲，同志拢修完啊，你哪个接到？我修完怎讲啊？你做下个班，我做啊，做修完时候，我坐洗手起来，对不对？咱们上不了，对，把咱旁边遐18个人，好，啊，就等于你看好，有的人做面多啦，会惊，竟然拢去过山，那无去过法条，啊无讲上天堂来看，还是做唔到。你不朝天堂，你就是妄想就天堂，天堂你就无法得。你看你面对，我讲你无了解，你了解淡薄。我讲我天啊地，你想不会？人讲如何样做好？其实人本来是爱随时好淡淡，两根目睭两根变的，不是戆戆的。大地作为人，原来学不者，因为凡间一些学不了，三界归心，不离心下心，心是心的本质，所以心在自己体，这些道理还是比较简单。那这个物件修无着，看无着，搁会发生的话，咱修遐物件就无业不过。希望咱大家多做点啦，唔免搁再来影响大家好。我啥时间都没有了。你哪个觉得我开始体系？用心之心是另外一个。用心之心就是讲用心之心，因为心不能离心，你不能用心，所以讲讲讲爱用心的创造就少了，很多恶性的现在啊，所以这个初心行爱的生活，是人之初性本真的，非是有不有先不真之心，先不真有不有，这就是心之中不。